朋友们，一开车累了，二了就是有一点饿了啊。现在看看天快要黑了啊，我的晚餐的时间也到了啊。现在就走到这座大山这里呢，没办法了，没有办法再继续往前走了，只有一个人今天就在这个大山里面呢露营了啊。父亲对我说，爱是一条河，花开花落水月长，从我指尖流过。听水水有声，听山山有声。风来松如雨，雨去珠泪落。心中有爱，心中有爱。酸甜苦辣算什么？算什么？只要心中有爱，心中有爱，喜怒哀乐都是歌，都是歌。炒一个腊肉，炒一个白菜啊。焯水，用盐水，最后再把它水倒掉，最后来炒。这个腊肉是甜腊肉啊，是广东的甜腊肉啊。哇，好香啊！一个腊肉，一个青菜，可以开吃了啊。我感觉这个腊肉啊，还是不要有糖，不要有糖，也不要有辣椒最好吃，原汁原味最好吃。香得很。我吃了越吃越胖了。饿了，还有点咸了，有点咸。可能是因为这里温度高啊，好热，他要把这个腊肉做好，必须放很多盐，温度高了，不然就臭了。现非常香啊，还是这个青菜好吃，清淡不咸，腊肉太咸了。这一吃呀，要猛喝水。朋友们要快一点吃啊，天已经快黑了，要吃完以后到车里面去，啊，再把车关好。一个人在这个大山里面，朋友们吃的这么快啊，天黑了啊，天已经黑了，洗碗都来不及了。昨天晚上一个人在这里睡了一个晚上啊，刚好遇上了一夜下大雨啊，也不凑巧的，怎么我都从来没有一个人在这荒山野岭里面露营过。但是我昨天呢，实在开车开不来了啊，一个人呢就车已经开得很辛苦了，就不能劳累开车，所以只能在这个荒山野岭里面过夜啊。昨天就一个人在这里睡了一个晚上啊，很安静的，但是没有睡着啊。下着大雨，就听雨声听了一个晚上，没休息好。今天呢，气温突然下降了啊，我就出发吧。下一站广东省河源市。